粉色水晶又名愛情之石，對應於心脈輪功能，包括吸引加強異性之間的關係，能提升個人魅力與親和力。粉晶能招來異性緣，幫助單身者增加找到愛情的機會。對於已有伴侶者，粉晶溫柔的能量有助於改善關係，增進親密感。愛情是要經營的，無條件付出，需用浪漫保持愛情新鮮感，才能維繫長久的感情。愛需要說出口，多用言語和身體接觸，如擁抱、牽手，表達愛意，這能增加安全感。為對方放下手機，專心聆聽，分享生活瑣事，適時放下日常，一起嘗試新鮮事物或冒險，能重燃激情。愛情是一場旅程，找到適合的人並願意彼此努力，才能共同創造持久的幸福。在愛情基礎上生養孩子，關鍵在於將愛情轉化為穩固的親密隊友，情感同步，分擔家務，共同成為更好的父母。你渴望擁有愛情嗎？想傾傾吧，祝大家天長地久，情意綿綿。